今天吃洋记的酱多多，他们家酱太多，疯狗吃酱那种感觉。他们家酱的酱太好吃了。这边是肉松，这边是沙拉。你瞅瞅，这个酱沙拉也太多了，中间一层麻薯，我的天！9.96的大红酥，现在红火屁的，这个比较扎实。比较扎实，比较难咽。卡掉了一下。